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介绍一个机场，就是 TUSSR 云宿这个机场。这个机场的网址是这个，它没有被抢，现在是可以访问的，但是这网站的证书可能有问题。打开之后是出现一个警告信息，我们点高级，然后继续前往这个就行了，点一下，这就是它的主页，我们点开始使用。昵称这边打几个字母，然后邮箱它默认是客户邮箱，我们随便打几个数字，我们输入2遍面码，然后点注册，点 OK， 就进去了。它这个网站可能还没有完善，还是怎么回事？好多功能用不了，比如每日签到点都没反应，然后什么这个订阅啊，什么东西都没有反应。看一下，它是等级会员等级是1级，然后3天实际流量我们可以重复注册，它这里面的邀请注册啊，点都没反应，所以我们只能用这个。我测试了，只能用这个批量复制 SSR 链接，可以用这个节点。现在来测试一下，我们点一下这个，它就复制到剪接板了。我们打开 SSR， 右击 SSR， 然后剪接板批量导入这个点一下，稍等一会儿就会出现这几个节点。我们把这个删掉，出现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个节点，我们点确定，对面选择一个，我选择香港的这个，测试一下它的速度。看一下 4K， 看一下这个视频，看一下 4K 信息，2万多。可以看到缓冲时间是正常的，然后我一开录屏可能就会卡，之前测试都是正常。可以看到它缓冲已经到这里了，也有可能 SSR 被阻断了。我们看1080来看一下，1080比较流畅，缓冲看到缓冲速度，我们快进一个，我们快进到这里，它的响应速度还是蛮快的。而且缓冲也挺快的，看到没？这是正常播放的啊，没有加速所以说明这个基点在现在这个时间段是蛮不错的。我们换个其他的节点试一下，看这个，刷新一下。看一下动力信息，也是2万，是1080的。我们看一下这个，看一下4K 行不行？这个4K 可能有点卡，这是60帧的，看一下30帧的。免费的节点速点不稳定了，速度降下来，换一个。这4K 的，这就不卡了。我快进一下，这个节点还是不错的，有点点卡。上看 4K， 提供了7个免费节点，大家可以自己测试一下，都是免费节点，它速度可能不是很稳定。如果流量用完了的话，你可以重新注册，邮箱有不需要验证的，账号那个 QQ 号随便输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如果你喜欢此类的视频，麻烦在视频右下角这里点个订阅，谢谢大家。